就是因为女士有50-60岁，然后讲健康，有没有？然后一点活力没有，表情没有，有这种电视吧？正好没错，我们应该做什么运动，饮食结构，注意怎么安排，日常生活要多开心，多长笑，有没有？然后她自己不笑，那哪有杀伤力啊？所以有没有影响力，来自于你有没有结果。今天我假如说不太会笑，不太会幽默，我就直接讲，我说讲课要注意幽默，那你们说廖老师，你不要跟我开玩笑。听都不想听，多不多音？这就是状态，要自己有一个状态才能传递出去，否则传递出去里面的结果没有影响力。就是你要有结果。我假如教领导力，我要给你领导3-5000人的话，我教你领导300人，那开玩笑。我一说你，我没有领导300人，你们领导过我，一说你知道我就从书上背的。但是我做过，你一听就知道我做过。尤其是越做久了，他越明白我讲什么。你看，就明白了就是，否则根本理解不了。就没结果，要创造出你的结果，要快乐吗？你说你快乐，你们看我现在像不像40岁？不像，不太像吗？这有说年轻快乐的成功吗？这是我就常年年轻快乐健康的成功，所以我有这个道理吗？你看我，因为我还没到40岁，就不像了。要有这个结果，然后能证明吗？证明给他看，怎么样？要证明，你说要就重视健康，还不运动，不喜欢运动。昨天我讲一句话，就是这个江燕是吧？怎么讲的？有人江燕是吧？躺的藤燕啊，现在藤燕，在藤燕说句话，或者老师，我发现很多人现在都缺少运动。我说不是缺少运动，就像你老公这样，连最基本运动都保持不了。你看，我说肚子健康，那我是从饮食早上喝第一杯水开始重视，从饮食每顿饭开始安排好，有没有？然后立刻下去运动。昨天我开车从新疆回来之后，现在坐车2个小时，累不累？累了。他说李老师再稍微休息一下。我说休息就是去运动。你看，就是刷到房间包一放，换个衣服就直接冲上体育馆，一动动3小时，浑身都湿透，然后就在吃饭。这时候吃饭香不香？吃饭也香，说话也香，你看听话更香，明白了吗？就是你要说的都证明不了，你想说健康还不证明不了，你看你还没有动，手也不会打，什么也不会玩，完了。你说要跟很多人学习，你要研究这些人怎么回事，为什么有人打牌打7天7夜？要研究一下呀。那研究吧，研究最好的方法是什么样？要了解，就像说白粉一样，为什么我要吃点白粉？就是我在哈尔滨教用 NAC 方法教一个箭头，也有点亲戚关系，已经至少是80%-90%没问题了。现在我要看看他的吃了什么感觉。说没什么味儿，但你说再吃一口就有味儿，真是这样。所以不能多吃，要证明这些事情，然后他关心我能不能做到，我什么时候敢行动。一定要让听者，让第六条选择形象化，这精神好说真是啊，一定要让听众感觉到他也能做到，他就会服，否则他就不服。他说讲这么好离我太遥远，我都做不到啊，我都50岁还来得及了吗？你看，这就是问题，要让他感觉他也能做到。所以无数老板就不会激励了。一定要让听众感觉他也能做到，而且越想越兴奋，这就是激励型课程。那这个陈安之老师，他的定位点就是激励式演讲，不是思想性，不是学术性，反正听过就知道，有没有？就是激励性，绝对让你在两天心潮起伏，激情澎湃，有没有？有底蕴就能站起来，没底蕴这个澎湃就在一起。你看，不是他讲没效，是你接收度还不够，很简单，要练武功一样，越想越高，然后让他感觉到。我现在应该行动，所以我常讲一句话，我说这个很多人是以牺牲健康代价来获得口味的满足，对吧？这句话你们越想越有道理。所以这3天，这个我们泽大公司副总要安排好这个饮食，有没有？按照我们这套标准饮食，一餐只能吃1种肉，猪肉绝对不能安排了。这个如果你们到第3天，你们绝对要做好行业，要想当讲师，我在严格训练你们整个饮食、整个体系结构、整个休息方法，不会休息，一天换个宾馆能不能休息好？对一般人来说，就光休息都有难度，就不要说，你们昨天几点休息？12点睡过去了吗？才开始睡，
同样，但是换好了一般很多很难适应啊。要调整这些，我现在马上应该调整。所以现在我们应该什么？第一条就是每次跳舞要不要穿礼服？要。这个时候越放不开才敢上台了，会跳的都不太用上台了，没有？上台唱，第一个，第二个，每次表达记住是练嘴，就像练武和练功一样，有没有？你光练了武术是花架子，但没练功，没练基本功，它能不能有杀伤力？不能有。所以嘴是不是三天就练好？完全不是，是不是一朝一夕能完成？我之所以这次没有直接上来告诉你们怎么练嘴，怎么练怎么发言，是因为首次让你们了解演说的重要性，这样对你们来说有点思路更清楚。如果上来直接让你们讲，你们心里会不太明显，演讲就不太练了吗？明白吗？这就是气质的七条，所有的都包括在这七条之内。为什么这个化妆品请明星代言？你看你是谁？他就说我周润发不用康佳手机都放牛。你看，证明连周润发都不惜牺牲他的品牌价值，敢代言康佳手机，就代表康佳手机绝对不会做。你看，你可以证明，最低的采取行动，有明确价值观和明确信念。他的价值观就是张曼玉讲魅惑系列。你看，张曼玉代表明确价值观、明确信念，使用手机就像我张曼玉一样，这种概念。然后让我们心动，立刻去买手机。好的广告就有超级说服。OK， 这是这些气质。现在就轮到你们，轮到你们怎么讲？你们随便讲两三分钟，包括自我介绍，包括环境介绍，反正是随便。我看一看一下你们当时基础怎么样，明白了吧？这三天你们就不要想说啊，正常休息啊，正常活动怎么样？我再先确定一下，你们到底要不要100%？学会讲话，要不要说这个对得起这三天？要先写一句话，你知道吗？我能怎么清晰明确有条理的表达我的思想，写在本子第一页，在本子第一页啊。我能清晰明确有条理的表达我的思想，演说就为这一件事情，是一对一。一定重，或者是一定合人。啊，第一，这什么本拿个电话本来说一下，你们医院可能会控制成本的。我能清晰明确、有条理地表达我的思想。这句话放在你们回家能看到的地方。时刻想，时刻想，你的思路会越来越清晰，越来越清晰。一张嘴就要讲到核心，否则讲不到核心。我能清晰明确表达我的思想。OK， 下面再写一句话。我说，等一下，写啊。什么叫发挥能力的能力？你发现发挥能力的能力从什么时候开始？从哪里开始？是从手开始，从脚开始，还是从嘴开始？嘴开始，你去看吧。从嘴开始，写下一句话：我所有的能力都将通过嘴道出来，或者倾向出来。也是嘴表达不好，无数能力道不出来。我所有的能力都要通过嘴表达出来，目的是让你觉得也对表达的重要性。如果对表达不是这么重视，能不能练好？练不好。OK， 第一回合之后，我再教你怎么练，怎么练声，怎么发音。今天在兰州这个地方干不干？你们早上起来感不感觉嗓子有点干、沙哑？我立刻在两分钟练成不沙哑。你们想不想学这套方法？这个用气发声。只要是用嗓子讲，那怎么能讲三天？谁都讲不了三天，用嗓子讲。刘兰芳讲比我讲那么好，他只是讲半小时而已。半小时，他讲半天看一下。凡是用嘴讲话、用嗓子讲话，都讲不了半天一天，都很难。他根本就是用气，用气的话，音符推出来，然后用嘴唇来控制节奏，发出声音了。
很简单吗？等一下再教。先第一回合，先从你们开始啊，每个人讲两分钟，讲什么随意。第一回合看一看，从哪里开始？谁敢先上？来吧，啊，那就这么着，我按顺序了啊，来，举手都过神了，就直接到台地站上。穿衣服了啊，不是，我要穿。别开玩笑的。你发现要想寻找现场气氛和幽默，要随时捕捉，明白了吧？你看，这是创造。啊，到台上。大家好，我是上市公司时代科技兰州分公司的何金龙，有幸带大家，跟大家学习好多东西。不要洗，你们听不清楚他叫什么名字？要听清楚的，要听清他叫什么名字啊？就有听清的何建龙，何建龙，何进什么？他只是四个名，还是本名？何进什么？啊？叫什么？何建龙是不是？你看这么多人，就是一两个人听明白，就代表这个表达。你看。稍微一明确，稍微一清楚，立刻就有杀伤力。否则要过去之后，立刻就没有杀伤力。给别人稍微的扶持感，怎么样？我再确定。我举个例子啊，开始了，把名字写上，每个人名字全写上。刚刚咱也认识。这三天下来，你们就变成生死之交了。我是时代科技兰州分公司的何继龙，在这里呢。我也希望通过三天的学习时间跟大家有一个很好的交流，也希望把自己从演讲还有就是说从个人提高发挥空间这一块能更好的得到一个更有空间的这个锻炼吧。谢谢大家。还是受了你的鼓舞的没一点感觉吧，必须讲够两分钟啊，必须讲够两分钟。那你说什么？再来一次。说笑话也行。再来一次。再讲一分钟。必须讲够两分钟。你们自己同意讲够两分钟，长了也不行。我们公司呢，主要是以生产我们这个机械用的仪器仪表，还有就像我们的配件自动化，还有就像我们的这个检测仪器这一块。我们公司呢，成立于1992年，就是兰州分公司成立于1992年。他呢，就说成立以后呢，在这13年以来呢，经过稳健的发展，现在已经扩展到为100多人的一个实体。他的下属有一个彩色印刷公司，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机电设备公司，还有一个是我们的最大的一个支柱企业，就是我们的这个检测仪器。主要合作伙伴呢，有我们的这个质量技术监督局，还有在座各位一些厂矿企业的一些。磊化检验室的一些技术人员，他们使用的一些检测仪器。啊，到了。好。这加了两分钟，对不起。下一位，每个人都讲，你不等了。第二位，赶紧站来排队。你要突然间从坐着里突然来讲，紧张，赶紧帮这边站好排队。排两分钟，心情好不好一些了？一上台就紧张，那你提前站两分钟好不好了？紧张过去了，然后来站好，第二位站好，站好，第三位站好，站好，对，开始。啊，一苗老师，各位同学，大家下午好，我来自新疆乌鲁木齐，我叫王淼，不是一秒的秒，是烟波浩渺的淼。谢谢。那我现在在中国新时代集团。那么中国新时代集团呢是一个健康产业。那我的人生价值观是工作就是生活，生活就是工作。因为我是一个享受型的人啊，喜欢用一流的这个保养品，然后呢也喜欢穿戴打扮，喜欢旅游，喜欢交更多的朋友。那么我觉得直销这个行业能够满足我所有的愿望，所以我在大学3年级的时候就选择直销这个行业。那么目前中国新时代集团我认为是我这十几年来最正确的一个选择，
因为我代理的是国珍产品，中国的珍宝，带有国家信誉度的，而且我做的是这个中国自己的民族之宵夜。好，下一位。尊敬的刘老师，尊敬的各位同学，大家好。我叫马红云，红是宏大的红，云是云彩的云。我来自于河北省会石家庄，是专程从石家庄赶到兰州来听刘老师的公众演讲训练营的课程。这个我过去在这个石家庄听了刘老师讲的领导力、执行力以及攻心销售，这么一听就一发不可收，而且呢冯刘老师的课程必听，而且还办了卡。今天也就是特意从石家庄赶到兰州来学习刘老师的课程，谢谢大家。我在河北石家庄在卓达房地产公司任职，卓达房地产公司是河北省最大的一家房地产公司，如今在北京、在石家庄、在祖国的最南端三亚、在祖国的最北端呼伦贝尔都有我们的产业。我在公司现在做销售副总，我是从第一线的销售做了4年，我又从做管理销售做了4年，如今我仍然保持我们公司销售第一名，要不要给我的掌声鼓励一下，谢谢。无论是销还是售，统统都是卖。如今在这个世界里，人人都需要卖自己，人人也都无时无刻的不是在卖自己。女人撒娇是把我爱你的信息卖给她的男友，从而谢谢大家。下面好，大家准备好啊。我来自西安蝶恋花服装服饰有限公司，我叫许地军，言无许，弟弟的弟，平的军。我呢是第一届南充潜能开发系统营的学员，在座的很多人都认识我。刚刚我上楼的时候，朋友跟我说：“哎呀，小徐啊，我发现你怎么比以前帅多了？为什么呢？因为我参加潜能开发，我瘦了10斤，重了5公斤，所以说看起来比以前稍微精神一点。”这是卓达公司的功劳，这也是介绍我进入参加这档课程的。其实我非常感谢他们。一个马明月，一个张文彪。以前呢都是我无意当中了解了卓达这个课程，然后我从去年10月份开始参加这个课程，我觉得呢非常非常好。真的，我会今年我有一个目标，我给卓达公司最少介绍5个金卡客户。这是我应该的，应该回报给卓达公司，回报给你们老师。我呢去年开创了一个蝶恋花服装服饰公司，这个公司呢我准备在5年之内把它建成西北一流的服装企业。我希望大家在座的各位老板能够支持我，我们公司专门生产做专门一条完善的西北流水线，准备做出西北一流的西装来，谢谢大家。还有10秒。我现在是我的价值观是穷者独善其身，达者兼济天下。我会在我事业成功之后帮助很多很多人成功，谢谢大家。欢迎。那么各位在座的同道大家好，在这儿呢有的是老朋友，今天我也见到很多的新面孔。那么我通过泽达公司的这个学习班呢，怎么讲呢，因为我自身呢，我自己的文化素质的文化程度比较低，所以我一直在寻找一种能使我自己提高的这么一个机会，一个学习的一个场所。那么一秒老师上次的潜能开发呢，对我来说的触动是非常大的。后来呢，我把我的这个同伴也邀来，也来参加我们泽达公司的培训。那么我们公司的员工呢，几乎是每期培训的攻心销售什么都在做。那么我光说这个没有自我介绍自己，不好意思。那我是那个甘肃利达商贸有限责任公司的经理，我叫李淑娟，淑女的淑。
其实说淑女，可能我现在也不是淑女了，因为我们做销售的这个行业啊，有的时候可以说女人呢做事情肯定要像男人一样去冲锋去陷阵，那么付出也很多。那么我觉得呢，这个就今天我们这个课程呢，对我来讲呢，我觉得是一种挑战，也是一种学习。我可以说我在下面，我跟我的客户可以讲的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可以说让他接受起来是非常好。但是我们也经常搞一些活动，那么我一站到台上的时候，我今天我现在还是有点紧张，那我就不知道怎么去说，怎么把我的这个心里话呢，把我的这个话怎么用最好的语言，让大家最觉得最美妙的语言，那么让大家去说服大家，让大家听得更好一些。那么我觉得我的这个人生价值观呢，我认为就是说我这个人是个闲不住的人，那么就是说我觉得我每天的工作是非常非常有意义的。那么我去做我客户，我在给客户去讲我的产品，去做这个销售的时候呢，每次我从出来的时候呢，我总有一种这个成就感。那么我也想把我的公司呢打造的一个，至少我们应该在我们这个医疗行业里头来说呢，打造一个比较专业性的一个公司。谢谢啊，谢谢大家。各位同学们，下午好。那个头像呢，我代表我们梁总一样全体员工，向我们敬爱的刘老师深深的敬致意。到我们医院去进行两天的企业内训，内训的主要内容呢，有卓越领导力、超强执行力、奇妙的领取力、共性销售和团队员工的职业生涯设计。两天的内训取得了极大的成功啊！再一次感谢大家，感谢刘老师。我叫赵开通，开始的开，号同志的通，来自美丽的河西走廊，我是梁州医院公立医院的一个院长。我的价值观主要是给周围我在所在的地区周围的人们能给他们带来快乐幸福，强是次要的。我的信念是要当一个成功的职业院长。那么以目前已经做到我们江西省的明星医院，我是全国的明星院长，江西省的院长。我现在呢有非常认真的做事的态度，有持续不断的学习的能力，还有顽强的事业心，我觉得我一定能够成功。谢谢。那么今天呢，在这里呢，我们认识各位新朋友，再会各位老朋友，我感到非常的高兴。我们梁州医院这些年来呢，得到了大家的帮助发展，我希望也在在座的各位，在大刘老师大家给我们的帮助支持，谢谢。他的意思是欢迎我们常去看病。支持吧，来下一位，每个人都要讲，都等了。越往后越不敢讲，同不同意啊？同意。还等什么等？第二位连线，大家好，我叫李涛，就是买单的时候经常往里掏钱啊。我用了10年时间，一直在从事我现在做的这个产品——液化气电子观钟秤。现在这个产品是全世界销量第一。由于参加了不好意思，刘老师的这很多课程我已经参加了，可能有6次了，都是上总请我参加的。我发现，这么多朋友都是特别好学的，也通过这些课程，特别是上次的，潜能开发，我觉得感触特别特别深，特别在死亡之旅的时候，那种感受，还有一人一脚踹到我的脸上了。这种切身的感受改变了我很多思想，也让我很多同事也来参加这个课程。我的人生信念是快乐，也是刘老师教我们的快乐。下面我想给大家讲一个笑话。在美国有一个人犯了罪，他很担心，他就请了个律师，他说：“你如果能够帮我辩护，让我只坐半年牢的话，我就给你500美元。”后来这个律师辩护，果真只让他坐了半年牢，然后这个人就给这律师500美元。这律师数钱的时候还在嘀咕：“哎，你这个官司真是太难打了，本来法官要无罪释放的。”好，谢谢大家。
大家上午好。我姓陈，叫陈学礼，也这个名字怎么样记住，就是小陈呐、啊。到这儿向各位朋友学习礼貌和道理，我希望大家多支持，特别是刘老师，我那就多辅导辅导。我是兰州巨信房地产公司代理公司，兰州巨信房业代理公司负责人。我们巨信公司啊是在目前说是发展了3年，目前在兰州有11家店，员工啊像做新房子和二手房一共有100人左右。今年呢，通过我学习，特别是跟刘老师学习，我在我们公司就是在培训激励方面，我觉得有很大的提高。就这2个月的业绩也不错，在此呢，我再一次就深深的感谢刘老师，感谢傅开明啊，能给我这个机会了。通过这个学习，还有跟很多呢，就是老板啊交流，刚才刘老师讲过，我认为啊，就是我更坚信啊，做生意要诚信，信誉第一，信则立，不信则废。我相信在座的很多朋友也有这个感受，就是今天做到这一地步，也是诚信做人，讲信誉才能做到这个结果。特别是上一次那个金总啊，给我们也讲过，就是说我问他呀、啊，怎么做到这个结果，他说是老老实实做事，踏踏实实做人。这也是就是踏踏实实做人，也就是说明一个信，讲信誉，在做事讲信誉的过程。我相信大家在未来的工作中一定能有更大的发展，如果我们做事讲诚信的话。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来自于科达眼镜公司的，我叫陈小林。现在这个科达眼镜公司呢，是在兰州整个甘肃省整个市场呢，是做的相对来说比较大的一个眼镜公司。现在我们公司呢，整个有8家连锁门店。当然呢，就是参加这个泽达公司刘老师这个课呢，就在这之前呢，实际上是我非常渴望的一件事情。因为就对这种培训方式呢，在90年的时候呢，我在看那个吴世宏写的一本书，他写的《逆风飞扬》这本书里面呢，实际上就已经看到了这种方式。当时因为这个方式他在就一些大的企业里面有，但是咱们这边就是整个都没有。现在就泽达公司他邀请刘老师过来了以后呢，使我有这样的机会亲身感受这样的培训。对我来说，因为作为一个女人来说，她必须就是要承担起双份的责任，一个是事业，另外一个还有自己的家庭，就是要在这两个责任方面找到一个很好的平衡点。在这一点上呢，可能对自己的能力啊，包括各方面的综合素质的要求可能更高一点。当然就是这个课程呢，也能就是对我来说有个很大的提升。在上一次参加潜能开发的时候呢，我也带我的孩子来了，就是通过这种方式呢，对他自己呢也是一个很大的提升，无论对我的事业还是对我的家人，包括以至于就是以后我最后的发展，包括我孩子以后的发展，都会有很大的收获。在这里呢，就是因为我的工作关系，经常可能要跟人就是有所沟通，但是因为我本身的性格，在小的时候呢，不太愿意主动的去别人。大家好，我有些是老面孔，有些是新面孔。我叫张铁真，铁骨铮铮那两个字。我是白手起家，从那个一个一直从事就是计算机行业。从97年开始做起，当时是从最基础的兼容机，然后到一个低谷到二手机，然后从二手机又转到二手笔记本，再转到像触摸屏、电子屏这种真正的高科技，也是一个过程，走得很艰辛，但是现在走的我感觉相对稳多了。
在自己的控调控范围内，包括人员整个硬件，包括特别是自身方面能够控制的，相对来说比较以前要好多了。因为经过了风风雨雨，跟大家坐到一起分享这就是大家互相学习交流的一些经验，我就非常高兴。因为我在那个这两年实际上也有参加过别人一些课，通过和刘老师来比较，就是各有心得，大家各有所长，包括有些其他一些培训吧，他们讲到一些观点能够拿出来跟大家一块儿有时候饭桌上聊聊，大家互相参考一下，包括自己做经商的这种经历心得体会，我觉得每个人大家都有一份艰辛的或者幸福的或者是难以很复杂的感情留在自己心中。非常感谢泽达公司刘老师给我们一个机会和我们这么多的朋友坐在一起交流大家的心声，谢谢大家，谢谢刘老师。各位朋友大家上午好。一切的改变都是从不习惯开始，这是我接触到刘老师的课程听到一句话，其实我也是第一次，自己斗争了好长时间在那个地方。我叫王露婷，是金燕食品有限公司董事长，兰州精彩包装公司总经理。那么在分享这个课题之前呢，我非常激动，我去年是元月七八九第一次参加潜能开发魔鬼训练营第一期。那么听完老师的潜能开发以后，我成功的也就是挽救了我爱人的外甥女，也就是我的外甥女，19岁一个大学一年级的姑娘，因为她上网接触到社会上一些不好的东西。去年5月份的时候，从公司拿了3万块钱跑掉了，但是40天以后，我们把他找着以后，直接就叫到家里来。现在在工作上或者从他的人生都有一个很大的改变。那么通过这件事情，我觉得就是成功学，就是咱们老师讲的这个整体这个成功学，我觉得咱们从里到外。对于一个从心灵上都是一些震撼。那么我也立志也做出一个很大的一个选择，我可以抛弃我现在那家食品公司可能有七八百万的这么一个小公司吧，甚至其他事情，我要从事成功学行业，像刘老师一样，在最短的时间内帮助和改变最多的人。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各位朋友大家上午好。我叫李宝民，有一句话叫做人生伟业的建立不在人知乃在人行。那么我通过泽达公司给大家提供的这个平台，我已经上了6次课，深深感到收获非常大，特别是在上次潜能开发培训当中，这个通过3天的学习了，我有两个显著的变化。第一大，首先是戒酒；第二大，我使我的行动力、企图心和战斗力比以前有非常大的提高。因此我再次感谢这家公司，感谢李老师。那么我现在通过上课，通过不断的学习和成长，那么我每天在自我训练、自我操练。那么特别一个显著的一个变化，就是我每天在读这个最伟大的推销员这本书，是非常好的。那么我通过这
几个月的这个训练和学习了，我感觉首先是一个思想观念的变化。那么我每天现在比以前更有激情，更有活力。我感觉每天在上班还是在干这个当中，感觉到非常有信心。那么这是我感觉这是通过上课、通过学习以后一个很大的变化。所以我现在只要是以后这家公司有这样的培训，我还是继续参加。直到我成为一个像刘老师这样一个成功人士，不断地帮助别人来改变更多人的思想，使自己成为一个成功人士。谢谢。我边喝水边等他。你们是来学习的，你干嘛？各位这个泽达的这个同学，大家上午好。真的，我是夏仲成，夏天的夏，单人旁一个中国的中，成功的成。那么呢，大家记住众志成城就记住我。那么呢，我是这个新时代的高级经理。那么呢，是新时代最大的一个团队叫众成体系的创始人。那么呢，我只用了短短两年的时间。那么呢，我现在下面的会员有5万多人。那么呢，营销人员有近万人。那么呢，这个参加这个学习呢，真的感受非常的深，对我的帮助非常的大。我想给大家讲的就是什么？学习太重要，学习太重要了。那么呢，上次呢，参加完这个金良老师的这个就是魔鬼这个训练营啊，真的感受很深。那么呢，感受最深的就是学到了一个公式，那么呢，就是这个爱因斯坦的那个能量守恒定律。那个定律就是说，一个任何事物呢都可以一个能量的形式存在，那么呢，能量等于质量乘以速度平方。后来呢，我把这公式理解了以后呢，我呢就是说呢，就发现了这公式啊有着巨大的能量。那么呢，今天呢正好有机会呢也给大家分享一下。那么就是什么呢？一个人收入的高低、社会地位的高低、受社会尊敬程度的高低，通通取决于一个人的能量的高低。那么能量等于质量乘以速度的平方，质量就是我们大脑的质量，而大脑的质量要想高，就要通过学习、学习再学习。所以学习对我们真是太重要、太重要了。当然，速度，那么呢就是指的我们的人脉、我们的团队。所以呢，就是说呢，如果我们要想能量上不断的提升，我觉得学习是第一重要的。谢谢大家。
好，大家好，我姓松，叫松奇胜，啊，是做美发的。那在小的时候呢，因为家里可能比较穷，学历也比较低啊，就学了美发，做了10年美发。因为自己在做美发的时候呢，从来没有做过经营，就每天在店里面那样剪头发。在2年前呢，就自己去开了店，才发现这开发廊做传统企业管理特别难，特别难。所以这3年时间呢，我就不断学习，不断的去上课。现在自己开了3家店，也包括过几天呢，我要开个200平米的店，马上就要开业了。前天早上才从广州刚回来，就专门赶上这次课程的。因为200平米的店呢要装修，事情特别多。前天晚上也是睡觉睡了4个小时，昨天晚上睡觉睡了4个小时。啊，昨天半夜因为店里面有很多事情让我去处理，因为店比较小。就是说想要把这个店要处理好。那我的梦想呢，是要在这几年时间呢，就在有生之年把自己的美发事业能做好做大。因为在我自己起步也比较晚，自己又是农村的，因为在2年前我开店的时候还1分钱没有，现在开到3家店，这家店也是启动20万。在今天呢，我觉得我的店可能还是比较小的，也比较，因为自己家是农村的，我觉得起步还比较低。我希望呢，在座的同学呢也能帮助我，让我能快速的成长起来。也谢谢刘老师呢，是能给我带来一些帮助。啊，谢谢大家。大家好，我叫王买娜，买是买卖提的买。其实我是第二届潜能开发培训的一个学员，今天又再一次站在这里，我非常的高兴，也非常的激动。其实在副总让我来上这堂课的时候，其实我没有过多的说什么，其实我心里面还是挺激动的。我也特别感谢副总，也特别感谢刘一苗老师。其实在上一堂课，可能我的这些老同学们可能都知道我不是很紧张，但是今天我站在这里非常的紧张，因为我面对这么多的成功人士，我真的是觉得特别惭愧。因为我怎么说呢，我刚刚进入社会仅仅1年半的时间吧，所以但是我有一个梦想，就是能够成为世界上最快乐的人，能够成为带给大家很多快乐的人。谢谢。我叫怎么说呢，我叫王美娜吧。小名叫娜娜，当然如果说大家想记得我的话，大家叫我莎莎也可以，我不介意。时间不好意思，时间到了。等一下，你说你要做快乐的人，学会说话会不会快乐？快乐。那你知道他是到底是不是无数人是拼命想做事情的啊？总想我要快乐。没学会说话，一到这种场合就紧张，然后就不快乐，就是一派胡言。对对对，我今天可能有一点一派胡言。其实我在台下的时候，不，我在台下的时候，其实我只想了一句话，我希望能够在座的这些成功人士，包括尤其是刘一苗老师，我能够。就是向大家学习，能够就是说做人也好，做事也好，能够成为一个成功的人，这是我最想说的。这个都不我还没讲，最想说还没说。对，所以说有点失误，不好意思。为什么失误你呢？因为你知道了，对吧？对。下一个呗。陈丽娟，女字旁丽娟，陈丽娟，我是兰州丽
玉慈医疗器械有限公司。大家一听到医疗器械，肯定想到我是个做医疗设备销售的公司，专业公司。有点紧张，心跳加快。我说我有什么问题，院长赶紧救我。当然我相信一句话，就是大自然赋予大家生命，然后把最美好的地方都给予那些勤奋的人，这是我坚决相信的一点。我们也特别好学，但是我在卓达公司还大家都提到那个潜能开发，但是我一直没有上，非常遗憾。因为上次春节上的时候我没有办法去港开会，也没有听到。下一次我相信我一定去听一下刘一苗老师讲的这个潜能开发到底有多好。我觉得确实他还有点不敢相信，就是到底能把人潜能开发到什么程度，因为还没有开发出来可能。但是我相信一点，就是大家在书本上学到的是知识，但是感悟到的确实是智慧，而且那种东西是没有办法无形的，好像也都是写不出来，但是我能说出来。就是这两次听他刘一鸣老师的课，这是我第二次来听，但是我觉得还是挺好，还没有达到特别好那种状态。先说我的实话，一鸣老师可千万不要生气哦。好，谢谢大家。轻松的，但是当你们来之前对我的时候，我有点晕，有点晕了。那个，我自我简介一下，就是我很难一个对自己的表达方面不是特别好。通过这最近一些学习阶段以后过来，我觉得应该自己今天站出来，所以我是最后一个站出来的人，可能是。我是上中学的时候是唯一一个就是。学校里就开大会的时候，刚颁发完奖品以后，就是紧接着通知家长批判的一个，也是唯一参加高考的时候，在课堂上那个不幸，人家说是我考中那个大学是不幸，但是唯一在那个考场上睡着了，让老师揪着耳朵站起来就是。所以那个去年那个也是前年嘛，两年前那个学开车。也没有学成功，那个去文科是过了，第一天学驾照的时候，冬天特别冷，可能是皮鞋质量不好的缘故，一脚把皮鞋给蹬断了，所以就此就没有去。所以说今天呢，所从事的竟然那个，我也不知道我这么个，可以说是用糟糕的，但是有那个能拉出一帮人自己做的这一些事情，而且。我觉得我没有理由让他们失望，或者说浪费他们的时间。我是想通过学习来把自己提高一下，或者是建立这种信任，
能够让跟着我的人或者是能跟我合作的人最起码有一个时间到就这样吧，反正是信任的。在这里我要感谢刘老师，也感谢泽达公司。我们公司不是一个很大的公司，我想通过在这里学习，通过和各位成功人士的这么三天的相处，希望就是对我有所帮助。我是一个不喜欢不喜欢表达自己的一个个性，平时就特别紧张，今天站在这里我也是非常紧张。感谢大家，感谢刘老师。尊敬的在座的各位的成功人士，大家早上好。今天呢，非常荣幸能有机会来到兰州，来参加这个老板公众演说。首先呢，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来自银川市泽达资讯公司的员工，我叫蒋元丽，蒋介石的蒋，元帅的元，胜利的利，请大家记住我。今天呢，虽然呢在座的各位都是老板，在我的眼里呢，你们都是非常的高大，而我们非常的渺小，因为我目前呢并不具备做一个老板的实力和才华。但是在未来的日子里，我想通过泽达公司对我的培训和刘勇老师对我的教导，还有我自己自身的不断的努力和提高，我想呢在未来的成功人士的这个行列中呢，一定少不了我。下面呢是想和大家分享几句话。首先呢，我的人生的一个价值观就是为使命而非为金钱工作。第二呢，就是我想说的一句话是，在这个疲惫沉重的道路上，谁会给我们带来欢乐和健康，是那个人呢就偷走了我们的心。这个人呢就是我们尊敬的刘一苗老师，谢谢两位老师。我的梦想呢是想成为一名优秀的讲师和主持人，只要能说话的工作都是我所想追求的。所以在今后的学习生活中呢，我想能更多的锻炼自己，也能使自己成为一个成功的人士，也希望能自己呢成为以后成为像刘一苗老师这样成功优秀的讲师。谢谢。康利药业有限责任公司的张春云，工长张，春天的春，云彩的云，对吧？大家可能很多的朋友和同学都觉得我的形象好像就是说比较柔弱的，像一朵云一样的。实际上我是一个非常坚定的人。我上学的时候我打分成绩也不是很好，但是我想我一定要上大学，我就应该是一个大学生，结果我就是还是能够上大学，对吧？好多老师不可理解，觉得我的成绩不可思议的能够上大学。后来我参加工作了以后，我想做一个公司，我很坚定，我一定要做一个公司。我做了一个公司，尽管这个发展的过程中有很多的困难，对吧？很多的困惑，但是我一直坚持，对吧？做这个行业，对吧？只要努力做，就像我跟一个就是我们行界的一个老前辈他给我讲的，做一个事情一定就要做好，不能做什么事情。所以我想在这个行业，对吧？我能够坚定的去做，在跟一些大家一块成长的过程中，争取做到这个行业的前列，
在这儿我也同时感谢刘老师，他不仅给我们带来智慧，也给我们带来关爱。我也希望在跟大家一块成长的过程中，能把这些带给其他的人。谢谢。尊敬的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有好多人，这个面孔挺熟悉，也有一些新朋友。我先介绍一下，本人是甘肃金山汽船有限公司董事长。但是有一点，我走到大街上和这个刚开相识的朋友，好多人觉得我不像，就好像从我这个穿戴打扮上面，就是从头到脚。来就说没改善过，但是实实在在说，就去过到我公司，跟我就知道我实力的人，确确实实觉得就是我根本不像，就是一个汽船的董事长，好像就像个开车的司机过的那种。但是我觉得这个人生的这个价值观，刚才刘老师讲的非常好。我觉得我跟大家就是有些人被当今社会金钱社会的这个观念，我跟有些人不太一样。我觉得虽然做这么大，而且我今年的产值确实形势非常好，也绝对能上今年的产值上到1亿，没一点问题。但是呢，我觉得就是我曾经在我们公司开会的时候讲过，我这一生做这么多，从来没想着我能挣多少钱，而且我能享受多少。我也没想着给儿子留多少，让他继承多少。我一个理念就是，我做的所有的任何一件事情，要为社会服务。而且我对我所有我的手下这些人，我让他们过得幸福，过得好一些。对我来说，我只是一种就是付出。我从来没想到回报我能得到多少。但是在我觉得，我也希望交这么多很好的朋友。另外一个，我因为这个工作确实太忙，而且我们这个行业就是也很特殊，一年四季在于春，我确实可能这三天的课我坚持不下来，但是我能宁可在中间有一个小时的时间，我都会跑过来这个地方听一个小时。但是我希望大家能够理解，在今后的工作当中和人生道路给我多多帮助，谢谢大家。各位亲粉，大家好！第一次参加今天这个课程，感觉到特别高兴。我是在2001年参加过第一次兰州职业经理人培训，因为在当时的话，我先说说我自己，我姓杨，木易杨子，杨泉山。本来我要想把名字写到这个地方，为啥呢？因为我起名的时候，我们家里头都以山为最后一个字。我取的时候我就说我是山里头最优秀的一个，结果我确实优秀了，但是小小的。我跟各位长一样，也是五为人，就是我第一次参加营销课的时候，我原来不知道什么是营销，我一开始是做印刷起步的，然后后来做广告公司，我做广告公司一开始也主要是做一些印刷相关行业的，到后来我知道什么是营销了，然后我在不断的这个跟朋友，就说我学完营销课以后，就结识了不少朋友，结识了朋友以后，我们就互相学习。在现在来讲的话，我不是营销高手，但是我是一个在走在营销路上的一个人，所以就说是我今天参加完这个会以后，我现在说话你看抖抖刷刷的，特别不自在。但我想在下一次或者是在下下一次有这个机会的时候，我站到这个地方是眉飞色舞，我是手舞足蹈，跟做一个很好的朋友，谢谢。大家好，哎呀，这小军没有马玉觉得特别动力的。
是不是啊？我是小军通会的阮小军，阮是阮平的阮，小是大小的小，军是军人的军，然后大家喊我小军就行，我是小军通会。我是专业做的广告终端，大家我是肯定广告终端做的不少，因为不做广告，你们就像好比是黑夜中像姑娘跑没脸，不是可以，你们肯定是天使，我们是黑夜中美。我专业的广告终端是宣传你们的形象，提高你们的业绩。还有你们的笑点，就是你们的业绩跟你们的广告宣传一直是离不开的。我们曾经合作过的企业有统一显示过康师傅绿茶、康师傅方便面，还有中国联通公司、中国移动这种公司，现在合作的有甘肃上海方电视台、上广电，还有名流集团，来这种公司，就是大家以后的广告终端就是找小军，小军会专人跟踪、专人指导，把你们的形象宣传更好，做得更齐全、更完整。